如果你今年你要做一个圣诞节的活动规划，你就把这个提示词丢给 ChatGPT。这是一场在教会里全场拿起手机当地头组的聚会。GoodTV 首次举办教会 AI 实战营，首场在台北共有184间教会871人报名。在 AI 教练吕信伟以及 GoodTV 团队的助教引导中，全场实操包括 ChatGPT、Perplexity、Notebook LM、Gamma 等 AI 工具，如何运用在教会服事中。各位牧长，你们可以把你的那个整个讲到的 YouTube 的内容完成以后，你可以针对不同的族群、不同的内容来做不同的教案，甚至带领小组的一些议题。AI 工具可运用在包括牧者奖章 PPT、小组查经、儿童主日学教材、教会社群贴文等各样教会行政事务上。对于人力及资源有限的教会，可以成为牧者服事上的助力。教会的人力常常同工不足，它可以帮助我们减缓一些重复性的工作啦，或者是一些发挥创意的东西。节省时间甚至嘛通节省嘅金钱，各方面的开销。咱为着上帝国，咱应该爱更较好来使用这个工具。所以 AI 真做咱今日宣告真好的一个伙伴。AI 确实很好用对我们服侍上帝、对教会的整个行政或是这些运作方面，我相信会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牧者一定要学习，因为我们需要跟很多的年轻人对话。看见 AI 时代的需要，许多牧者带领同工团队一起参与，不分年龄、跨代一起学习 AI 工具。回去以后要给所有的全职同工都要继续上课。继续学习，让教会能够跟上时代，甚至我们可以领先这个世代。对于我这个已经要70的人，我一定要回去跟着我年轻的同工，跟着他们一起学习。我要继续成长，我要继续进步。我刚刚自己练习整理我就10月份教会的禁食祷告，把我大概我要做的东西把它写下来。我用 AI 的工具，1分钟就完全完成。我觉得真的是惊人。所以邀请台湾教会的众牧长同工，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好好来学习，进入到 AI 的实作里面来帮助教会的一个不管牧养、文宣、建造，所有的事我们都需要跟上时代的脚步。科技也是为福音来效力，大家来一起同工，在国度里同工，机构与教会一起同工，来赢得这世界。阿们。GoodTV 教会 AI 实战营接下来将在台中及高雄举行，盼望与各地教会一起善用 AI 工具，为福音来效力。以上是GoodTV 新闻中心台北采访报道。